一日三餐分享，第一顿380克鸡胸和一点青椒、洋葱，卷在2个薄饼里，一共是100克蛋白质、50克碳水、15克脂肪，一共是670卡。第二顿烤包子，是的，你没听错，烤包子，用200克鸡胸和一点洋葱，简单用生抽、五香粉调味，然后把它们包在这6个春卷皮里，然后进烤箱450华氏度烤18分钟。这样呢，你就得到了6个600卡，有60克蛋白质、78克碳水、5克脂肪的烤包子。里面的鸡胸是真的嫩，但如果你进烤箱之前把它煎了一遍的话，那我估计烤出来会非常柴。虽然嘛不是羊肉馅的，但是嘛真的香，真的香，赶紧试试吧。第3顿睡前餐就吃的比较简单，10克的橄榄油煎250克牛排，再煎一点西葫芦。好了，开炫，这牛排差不多70%熟了。西葫芦鲜嫩多汁，配上这个牛排是真不错。这顿一共是520卡左右，有50克的蛋白质，35克的脂肪，菜的热量呢就不算了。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